只能在梦里寻回，有谁会记得我曾为你流过的眼泪，你的心里是否忘了我是谁。我的世界里你永远是最美，只愿一生爱过这一回，有谁会记得我曾为你送过的玫瑰，让它守护着你枯萎也珍贵。给你的真心我无怨无悔，爱你只能在梦里寻回。夏夏今天怎么这么淑女，我靠，现在还淑女吗？你这吓到宝宝了。欢迎我们家狼烟，谢谢我追一个，然后谢谢小当家，谢谢。什么呀，这首歌唱得好听不？谢谢狼烟。咱们家狼烟，咱们聊一聊狼烟。咱们家狼烟是最奇葩的一个人，他说话没有人能听懂，火星语。咱家狼烟不管谁跟他说什么，狼烟回的话都是不，不好，好听，坏蛋。然后他嗷能刷礼物，特别能刷，但他说的话谁都看不懂，他就是跟我们离就不在一个世界的。狼烟，我要说的是后面这件事儿。狼烟每天意识都不是特别清楚，他每当他意识不清楚，他就刷刷使劲给我刷礼物，突然间尿抓住了。有一天他是清醒的，我说狼烟，你看你这个马甲跟大家一样吗？他给我打个不。我说那马甲的话，那你愿意改我们家的马甲吗？加入我们这个大家庭吗？狼烟说好。我说赶快放马甲格子，趁现在心情吧。我去，一下改了，改完就不正常了，改不回来了，就一直是落下下狼烟挺到现在。这样二手了是吧晨晨，这是对的。主播帅帅的感觉。一个女人如果能让别人觉得她长得帅，你放心，当她扮女人的时候，装扮特别女人的时候，她一定很漂亮。如果她能帅，那她当女人的时候她会更好看。不是每一个女人她都能当男人看着那么帅的感觉。想到了春哥，去死。咚咚咚咚咚咚咚！喜欢听夏夏唱歌的宝贝，点击一下头上方的关注呗。点完关注了，下回夏夏直播你就能收到通知了。然后来不来看看大哥们心情，先把关注点一下好不好？谢谢了啊！咱把接龙开一下啊！这唱一首什么呢？一瞬间吧，这首歌挺好听的，没找准备做。
种心率和上什么跑道什么很少什么，一般都是上的魔方，是不？谢谢，谢谢我们庄家，100万个可能，好嘞。魔方，魔方不是，我说的是中奖率，中奖率呢？100。就在这一瞬间，才发现就在我身边。就在这一瞬间，才发现失去了你的容颜。大家，什么都能忘记，只是你的脸。什么都能改变，请让待我看你一眼。什么都能忘记，只是你的脸。什么都能改变，请再让我看你一眼。哎呀，人品好，可能中的不是说特别多，但起码比某些人好。咱要求不高，是不当家？咱不垫底儿就行。不像有的人刷东西没少刷，噼里啪啦啥都不中，总是挣扎挣扎，不知道在挣扎些什么东西。谢谢我们家小号。有的人可能天天这还下下跟陈的天天干仗，天天干仗，天天打。我就这么一口饭，就这么一口饭，你还想？这首歌好听不，宝贝们？哇塞！谢谢我们小当家送小手串的寒假生日礼物251。啊，晨晨老，谢谢我们家晨晨。看错了，我看跑道来的。好了，现在饭有两口了。100万个可能，好的。你们看直播，你们能刷新，但是我不能刷新，所以我这边延迟挺大的。中了吗？中了个币，完了玩急眼了，哎，玩急眼了。哎呀，小孩就是爱急眼。噔噔噔噔噔噔，100万个可能。咱们家无敌大叔刷一个魔方就中了一个188，那上次。然后小号刷10个一直中500，那天，然后一直也是一直中了1500，188随便中，就刷的可少了。深渊。
在一瞬间有一百万个可能，该向前走或者继续等，这冬夜里有百万个不确定，进入深夜或期待天明，云空的泪一如冰凝结清了上雪花坠，这一已经七个灯了吗？今天一天升七个灯吗？他们说的。路上风起的开船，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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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快点，谢谢咱们的，谢谢咱们小当家又升头了。这一瞬间。又见面了，谢谢我们小当家的现在的大力支持，谢谢我们家无敌叔，好人一生平安，哇塞，谢谢我们狗带的灰机，谢谢狗带，狗带好像每回来都这么送我，自从他改了这个名，我也不知道他原来叫啥名，反正自从他改了这名，来了就无价，来了就无价，谢谢狗带。我要唱一首拿手的歌了，不能再这么唱下去了。跟你唱一首《伤雪》吧，好久没有唱了。谢谢狗带。公子无敌。公子无敌，公子无敌。看着窗外的飘雪，回到我们曾经的世界，我们在雪中追逐星星，串串脚印在我心田，还是那个飘雪的冬天，你和我分手说再见，望着你我离去的身影，雪花化成泪水模糊我视线，每当雪花纷纷飘落，想你是我戒不掉的习惯，望着天空我苦苦追问，为何老天要牵出这一情缘，每当雪花纷纷飘落，念你是我最痛的承诺，多少次拨通你的电话，却又默默挂断，不知不觉泪涟涟。谢谢无言，欢迎跳入地面，这个叫伤雪啊。
窗外的飘雪，回到我们曾经的世界，我们在雪中追逐嬉戏，串串脚印在我心田，还是那个飘雪的冬天，你和我分手说再见，望着你我离去的身影，雪花化成泪水模糊我视线。每当雪花纷纷飘落，相遇是我戒不掉的习惯，望着天空我苦苦追问，为何老天要成就这情人。每当雪花纷纷飘落，念你是我最痛的牵绊，多少次拨通你的电话，却又默默挂断，不知不觉泪涟涟。谢谢我们狗蛋。你是我戒不掉的习惯，望着天空我苦苦追问，为何老天要献出这情缘。每当雪花纷纷飘落，念你是我最痛的牵挂，多少次拨通你的电话，却又默默挂断，不知不觉泪涟涟，不知不觉泪涟涟。十四你在啊，十四是谁啊，谢谢啊，谢谢我们狗带的五架飞机。这个叫刚一首歌叫伤雪，后半首歌啊，欢迎风浪。那你忙着，我撤了，干嘛去啊。哎，有个人私密我，要挖我去奇秀。美女，奇秀有没有兴趣？70%给你提成啊。嗯，不去，那里不好。哇塞，胡言独醉，我能不能把你给我打这句话，我跟他们说一下，说出来。真的呀，哇塞，我靠，哇塞，不行，我不方便走。其实我看见你这个条件，我也挺心动的，但是真的不能走，因为来风是我的家，不能因为提成就换地方，我要跟来风共进退，我的家人都在来风啊。咦，神仙你说啊，是不是啊。我还没唱呢。噔噔噔噔噔噔噔，坑你呢，你去了来风会严打，来风还真严打不了，这是自己不想去。还是来风挺好的，咱们就好好的定性一点，在这块好好待着，不去这样挺好。欢迎呼呼，是不是呢。哎，给你们唱一个非常搞笑的歌啊，听不？等一下啊！哎，听听听听个这个啊！
春献给小酒座，醉生梦死就是祸呀。青春就像打麻将，不是鞭炮就自摸啊。英雄一怒为红颜，他红颜一笑为了钱呐、啊。仇人三千奈我何，天地逍遥自成佛。男人不用太时尚，但是得有男人样啊。男人一直在坚强，他主播忽悠也迷茫啊。男人要是真有钱，他和谁今生都有缘呐、啊。高楼万丈平地起，辉煌只能靠自己。社会很单纯，复杂的是人呐、啊。谁把戏当了真，套路玩得深。社会很单纯，感情都有真。小酒桌，醉生梦死就是喝呀。春春就像打麻将，不是点炮就自摸呀。英雄一怒为红颜，他红颜一笑为了钱呐、啊。仇人三千奈我何，天地逍遥自成佛呀。男人不用太时尚，但是得有男人样啊。男人一直在坚强，他女人忽悠也迷茫啊。男人要是真有钱，他和谁今生都有缘呐、啊。兵荒高楼万地起，辉煌只能靠自己。社会很单纯，复杂的是人呐、啊。谁把戏当了真，套路玩的深。社会很单纯，感情都有真呐、啊。谁在乎我？太赞了，星星知我心爱爱爱，是这个结尾吗？正月里来是新年儿啊，大年初一头一天儿啊。好嘞，追哥，没有问题。欢迎小号，匆匆那年，好嘞好嘞，我喝口水啊，润润喉。没有水，我还有恒大冰泉，上个月剩的。肯定会有人问，夏夏，你为什么要这么委屈自己？一个月看电影不少赚，为什么要过得这么苦？是不是大家都很好奇，为什么我穿的衣服看起来没有那么正式，没有那么奢华？为什么我的很多手表都是在淘宝上买的，大
大家都很好奇为什么夏夏要这样。跟大家说一下，偷个点我的钱全在银行里面呢。都给我妈了。真的，我把我工资卡给我妈了，没骗你们。哎，我跟你们说啊，我钱可在我爸我妈那儿呢，借钱的话小数的话可以考虑，大数没有。我今天可说了，在我妈我爸那儿要钱，我不能借钱。谢谢，是中国好闺女。你看我一天嘻嘻哈哈的，其实我挺孝顺的。你想，我挣的钱全给我妈我爸了，等到以后结婚的时候，你不能空手嫁给人家，你怎么也得拿点钱。但是大部分全给我妈我爸了。这个每个月的工资，假如说这个月工资，假如说这个月工资是12000，我妈会把2000块钱打到我的卡里，10000她就直接拿走。他就不动了，你知道吧，就是零头，我的钱就是这么用零头攒起来的。你们看着不起眼，零头一个月一个月的话攒得挺快的。钱让晨晨借光了。以后嫁妆丰富呀，这个只能以后再说啦，以后等攒到10000又被拿走了。谢谢，你怎么这么搞笑啊你。哦，这个以后得看那个，就是未来老公的家庭条件了。如果他自己条件够好的话，他可能不需要我嫁妆一大堆堆成山那种拿钱砸，人家肯定不希望。如果家庭条件特别一般呢，正好属于创业时期啊，那我就多拿点嫁妆，就把钱给他，带他创业了，就让他创业了。那得看对方，如果人家不缺你这点钱，那你就不用骑着咔嚓咔硬推硬推硬推，人家要是没有那么多钱，那你就把钱全拿回来给他创个业啥的。这得看未来事态发展，这个待定，看情况。不用打肿脸非得充大胖子，但是也不能太抠了。这个女人通过钱来检测一个男人是不是真的爱你，同时男人也会通过钱来检测一个女人是不是爱他，这个是双方互相的。所以说你不能说只管人要钱你不花钱，现在男女平等，所以说不能太抠，这样以后才有幸福生活。是的，我来给你们唱一首歌啊，中国范儿，开始啊。中国范儿就是这么的气派，中国范儿就是这么帅，黄河水洗的黄皮肤，5000年这颜色绝不改。实现举止优雅，登上来风舞台，一身中国的红衫，启动风色彩。是谁为人一人笑看苍天沧海，一身清楚依然敞开冷的胸怀。是谁翩翩起舞，登上世界舞台，一身中国的花，唱着东风色彩。是谁真正锣鼓震撼这个时代，一身浩然正气舞动龙的豪迈。中国范儿就是这么的气派，哈，中国范儿就是这么帅，黄河水洗的黄皮肤，5000年这颜色绝不改。中国范儿就是这么的气概，
是各种各种爱。哎呀妈，哎呀，忘了忘了，单追歌唱《匆匆那年》。追歌我错了，自己唱的倍儿嗨呢，刚想起来，你别哭啊。哎，怎么没有人提醒我呢？哎呀，怎么回事？你们这帮人，你把喜欢我的人全部赶走了，你们就满意了吗？追哥，咱不怪他们啊，小孩不懂事儿。我给你唱一首《匆匆那年》。匆匆那年，我们究竟说了几遍，在青春后再拖延？可惜是有女人来过，不是一场激情上面的身边。匆匆那年，我们一时匆忙，留下难以承受的诺言，只有等别人兑现。不怪那吻痕还没积累成茧，拥抱着冬眠也没能羽化再成仙。不怪这一段情没能把握再排练，是岁月宽容恩赐轮回的时间。如果再见不能红着眼，是否还能红着脸？就像那年匆促刻下永远一起那样美丽的谣言。如果过去还值得眷恋，别太快冰释前嫌，谁甘心就这样彼此无挂也无牵？我们要互相亏欠，要不然凭何怀念？就是上书就这个。匆匆那年，我们见过太少世面，只愿看懂一张脸。那么莫名其妙，那么讨人欢喜，闹起来越来讨厌。匆匆那年，活该不足以为我们不懂顽固的诺言，是一等别的执念。不怪那吻带了泪，也许成冰，是枫叶一样美，吹几年过的照片。不怪每一个人没能完整爱一遍，是岁月善意落下深切的信念。如果再见不能红着眼，是否还能红着脸？就像那年匆促刻下永远一起那样美丽的谣言。如果过去还值得眷恋，别太快冰释前嫌，谁甘心就这样彼此无挂也无牵？如果再见不能红着眼，是否还能红着脸？就像那年匆促刻下永远一起那样美丽的谣言。如果过去还值得眷恋，别太快冰释前嫌，谁甘心就这样彼此无挂也无牵？我们要互相亏欠，我们要藕断丝连。谢谢我追一哥，谢谢我家石尚叔，谢谢，还有我们家神仙奶大危机，欢迎我家无敌大爷，实在是太好听。这我今天感觉嗓子状态都不是特别好，要晚上才能好。都给大家神仙唱歌唱的这么满意。江南出出发，什么小当家中了一千倍，小当家，谢谢我们军哥，
像我一样爱他。把我忘了吧，让爱就留在回忆里吧。借口一分笑，成败不重要。感谢你能陪我把梦燃烧。谢谢啊。拥抱，演出泪不掉。我会真诚的故事到老。你要像我一样爱他，太多的委屈你要让他放下，他不该承受属于我的惩罚，我不能让他陪我浪迹天涯。你要像我一样爱他，他真的需要一个安稳的家，加倍的幸福你一定要给他。答应我就这样吧，走吧走吧走吧。谢谢老师，这首歌老师让你不走了。你要像我一样爱他。谢谢上说，再把谢谢关注点一下呗，小伙伴们好不好？欢迎小白，把谢谢关注点一下，点完了关注以后咱们才能再见面，不然的话咱们就不一定能见着了以后。因为来风主播太多了，你找不着我了，大家点一下关注。有星星的小宝贝，我要给你们走个曲，当我这首音乐响起来的时候呢，大家就一直开始刷星星滚屏。这个歌前面有一小段伴奏，好不好？电脑用户还有手机用户，每个人都有星星，大家一起走一走，让手机那个用户看一下特效，就像流星雨一样啊！开始喽！Come on， 快举起你的双手，年轻的心房随便跳动，用每个笑容去救地球，音乐响起来，你会自由。音乐才刚开始啊，星星怎么不滚屏了呢？玩游戏的出来了。忍着的每一年都像在梦游，已经受够，别说我总是爱做白日梦，勇敢追求你是我的英雄。 Come on， 快举起你的双手，年轻的心房随便跳动，要起自用每个笑容指教地球，音乐响起来你会自由，音乐响起来你会自由。欢迎要起自，谢谢宝贝的小星星。大家都在公屏打打字吧，辛苦了，看看直播还得付出点劳动，辛苦大家了。你们看咱们那个人气没？那个人气1496的那个。听着的每一天都像在梦游，用料的生活已经受够，现在开始要为自己而活，勇敢追求我是我的英雄。Come on， 快举起你的双手，年轻的心房自动跳动，用每个笑容指教地球，音乐响起来你会自由。Come on， 快举起你的双手，年轻的心房自动跳动，用每个笑容指教地球，音乐响起来你会自由。
还有我们家撸哥啊，公屏的小伙伴大家刷屏辛苦了，咱们不刷数字啊宝贝们，咱们宁可少要点那个人气，咱们也不刷数字啊，我怕有的那个，我怕有的人刚进来合计，哎呀这家主播怎么人就会刷数字呢，人再多也看着也闹心，我怕他们这么想，所以你们就打字吧，咱们辛苦一下好不万一你们心情好，那个人气刷的一下打字给我刷到了前面第一个打头是二，那就牛了。现在是15，什么时候能变成2？那有的宝贝该问了，反问，那得看你什么时候下播呀？嗯，肯定一会儿就下播呀，这就准备一会儿就下了。就是说在短时间内，你们要是能变2的话就行。那我不能说我播到晚上，播到晚上我想变8了，那还。嗯，所以说你得在有限的时间里。欢迎呼呼。你们说对不？好人一生平安。活着。哎呦，谢谢清水的，谢谢大家的星星。主播好幽默。其实我现实更幽默，只是说有的时候在网上有点不太好意思跟大家就是一直那么闹什么的，因为我是唱歌主播嘛，然后我聊天就不是特别的多，当然了现在聊天也不少。全方面发展了，准备。对，咱们家面糊说了，他们这么刷屏，怎么也得一个多小时以后才能个十百千万十万百万。他说人气，你们这么刷屏的速度，怎么才能？也得有一个小时才能变200万，我就不高兴了，面糊，你瞧不起这公屏的人呢？一个小时，现在就153了，瞧不起谁呀？你看不起公屏的人刷屏啊？太无视！再怎么说，下压军团在。这来风也是那啥的，不可能这么慢，反正我不知道你们啥脾气，刷不上也没事儿，不怪你们，就当打我自己脸了。没事，刷的啥是啥呀，没事，有我承认，没大家不用有压力啊，没事。我错了，我们努力，这还行。给大家唱一首大家喜欢听的歌，那不就能上去了吗？等一下，这么的吧，200万是有点困难，要不然160万吧，反正这玩意儿又不用刷礼物，又不用花钱的，你们就使劲往外打文字呗，160万吧，咱们各退一步，给自己个台阶下。手机又没电了。160万，刷屏吧！你们，别打一样的字儿，什么赞呐、牛啊，不要一直打，这些大家都有目共睹的，大家打一些别人不知道的事情，时刻提醒着自己，这是点点吗？这是谁呀、啊？时刻提醒着自己、啊，谢谢点点啊，谢谢点点。哎呀，这名一天改好几次了，都认不出来了。天使它坠落下天间，只用了一瞬间，降临这世间。小点点，世人都被罪恶要挟，就此生此灭，挥霍这一切。我受够这时代任我天灾的伤害，我受够这时代欺诈红面的败坏，我受够这时代信仰万物而无奈，这世界
不是用来毁灭。开人机，我只要我的世界，我的世界。现在的英语全忘了，我都想不起来了，像他妈得了失忆一样。唱不出来，忘了怎么唱。卢家屯，卢森堡，宝山中，我告诉你啊，我现在能记住的英文就是Hello, welcome to CLCUT. My name is Han Xiaxia. Nice to meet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How are you? 没了。师姐，我们家神仙，我还会一个英文，就是我不懂英文。对，翻译过来是，I'm sorry, I don't speak English. 谢谢军哥，
完了，他们不能再说，再说露馅儿。受不了，怎么的？叮叮叮叮叮叮，点点呐，点点。你点点都说了，咱家刷屏就是快，他说话他我都看不着。你看看你们说话这么快。I'm fine, thank you. I'm fine, I'm fine, thank you. 我给你用东北话说句英文。Welcome to 41467, my name is, Han 夏夏, nice to meet you. 方言英语。How are you? My name is 汉夏夏。夏夏不性感是啥歌能唱吗？唱不了那个。那个点歌系统坏了。哎，点歌系统，我看看谁点歌了。谢谢我们军哥，夏夏不性感，你这个是花钱的还是免费的升级喇叭？你这个要是免费的升级喇叭的话，我就点同意了。你这个要是花钱的话，我就给你婉拒了。花钱的话，我又不会唱，我就不挣你这个钱了。要是免费的赠送的，我就点同意了。这玩意儿大家都说我会过日子，十块钱夏夏看得上吗？妈，积少成多，咱家不就是人多才给我积成这样的吗？又不是靠某一个人起来的，十块没有肉的时候，苍蝇腿也是肉啊！你这是免费的点歌不？你要是免费的话，我就同意了；如果你要是花自己钱的话，我就拒绝了，这就把钱退给你。免费的、啊，同意。现在才不心甘。好。这个啊，红尘，白拐，你们发现我换键盘了没？不用那个机械键盘了，换这个了。这款键盘呢，随身携带方便，不管大家要是想出国旅游还是外地旅游，带个键盘特别的轻，一个手指就能给它支撑起来哟。特别的轻，而且打字的时候不用担心自己的老婆会听见键盘声音，因为这款键盘是消音的，可以把灯关掉，晚上跟女主播聊天的时候老婆不会听见也不会看见，非常非常的安静，大家可以试一下。唱一首白拐啊，重启宣传，推荐陈家使用。陈震，你看他们呀，白骨哀，等一下，等一下，最后说一句话啊。晨晨用这个键盘，然后他说，他用我了。完，晨晨老婆就说，我靠，你买这键盘？我一直在用这个键盘呢，很好用的，好巧啊。痴心斩落尘，将谁的往事尘封，字里行间的墨痕，倾诉着谁的爱恨，说几话愁思几何，墨迹笔天一别几分，徒留曾经在笑我们天真。那年你送马至城，
一些沙场书馆长，当号角响着清晨，一马一枪为古城，是你的铁骨铮铮，在岁月里落下前程，为谁又能回答我的亲吻。也许往事如同烈酒一般，能将思念二字尽数沾满，却无法将你从回忆中唤回来，留我在怎么才能当主播？谁都可以当主播呀，都可以当主播，只要是差不多就是会唱歌，有的稍微有那么一点才艺，但是也可以没才艺，长得好看估计也行，就是但是你精神正常不？你说要正常是吧？要正常的话你当不了主播，别当了，好好看吧。我吹去千年粉，千丝白素柔情冷，蛊惑了苍茫众生，却赢不了你的魂。回梦中你很残忍，独独留下了我一个人，守着一份承诺，一份痴等。别打扰我，我唱歌你别打扰我。我数一分钱轻叹，盼阴阳相隔两端，曾经的我总以为你的身影依旧在，如今血染的沧海已在衣冠中里长埋，那是你半生的忠苦肝胆。些许往事如同烈酒一般，能将思念二字尽数沾满，却无法将你从回忆中唤回，留我在风中听白骨鞍。些许往事如同烈酒一般，能将思念二字尽数沾满，却无法将你从回忆中唤回来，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每次我唱这首歌的时候，不要刷礼物。不是说了吗？你虽然说爱听这首歌，但我不是给你唱的。你每次都出来刷礼物，搞得像这首歌唱的要钱似的，唱一首歌要钱似的。能不能不这么说、每次唱你喜欢的歌能不能安静一点，试试我们家神仙。哎，我跟你讲啊，对了，我跟你说一件事啊，那个我妈不是有的时候看我直播吗？哎，别哎，晨晨，别
那个我妈不是有的时候看我直播嘛，然后我妈我下播我妈就说，你怎么一天总是说那个晨晨呢，你别这么说人家。我说你不懂，我妈还那天跟我说，她说我发现你直播有的时候你就说人晨晨。我说她说我的时候你看见没，我妈可能在公屏一直就是看着公屏的人爱逗她嘛，然后说我说我家自己，她说我看见晨晨给你刷礼物刷的挺多，你怎么总说人家呢。我说用你这种出事的方式的话那就玩不起来了，我晨晨他总说我的。作为主播没有点威信能行，没有点威严能行吗？你说是不，晨晨是我们家的道具。我妈是没看见你说我的时候，她要看见了的话她得烦死你。我妈肯定肯定走，姑娘不用她刷了，不要她钱，明天说姑娘。听见没，你马上就失去我了，你要换小主了，害怕不？哎呀，播了多久？你是问我今天播了多久，还是我当主播当多久了呀？那个，咱们最后唱一首歌怎么样？哇塞，咱们人气都170万了。只有想不到，没有做不到的，真牛！最后一首歌啊，完咱们一起去吃饭去，好不？当主播当多久了吗？哎呀，我当主播，哇塞！1年2年3年4年5年6年7年8年9年10年11年12年13年14年，我靠！他们谁说几十年，他们几十年有直播这玩意儿吗？他们再往前推一点，他们连电视都没有，哪来的电脑？你们怎么那么能夸张呢？2222年了，谁见你不跟我好了你？真讨厌。这也是没谁了，现在上来也没有人通知。你自己你不好好关心你一天，你想什么来着？生气了，天天我休息的时候天天在公屏那块等我，夏夏你再不来我生气了，今天我来了你人呢？你看一看公屏这些人，人家也没通知，人家怎么能来呢？一首歌，欢迎伟伟。行了，不逗你了，原谅你了，但你也别责怪大家。等一下，谢谢，给你们唱一首这什么歌曲呢？红霞。唱一首梦醒时分吧，嗨一点的歌下来吧。不行，每次下线之前你们点歌我都顺从你们想法，一天给你们惯的都不能再惯了，你们再这么宠你们就给你们宠坏了。不唱。有小星星的宝贝，最后一下把小星星留在自己的家里，关注点一下，不点关注下回见不着了。让我看看谁还舍得送夏夏小星星啊，谢谢啦。哇塞，九哥，你手里爱也不该爱的人，你的心中爱是伤痕，你说你爱了不该
犯的错，心中满是悔恨。你说你尝尽了生活的苦，找不到可以相信的人。你说你感到万分沮丧，甚至开始怀疑人生。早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你又何苦一往情深？因为爱情总是难舍难分，何必在意那一点点温存？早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在每一个暮星时分。有些事情你现在不必问，有些人你永远不必等。太牛了，这纸鹤！这个时候送我纸鹤的人全是好啊。那雪中送炭呐！你说你爱不该爱的人，你的心中满是伤痕。你说你犯了不该犯的错，心中满是悔恨。你说你尝尽了生活的苦，找不到可以相信的人。你说你感到万分沮丧，更是开始怀疑人生。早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你又何苦一往情深？因为爱情总是难舍难分，何必在意那一点点温存？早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在每一个梦醒时分。有些事情你现在不必问，有些人你永远不必等。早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你又何苦一往情深？因为爱情总是难舍难分，何必在意那一点点温存？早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在每一个暮星时分。有些事情你现在不必问，有些人你永远不必等。哎呀，都不好意思了。真是的，都不好意思了，我去。正常来说自己不应该这么夸自己，但是有一些实话我就是脱口而出那种。神仙，咱们家神仙，你快点带我飞上人间吧，我去，我不想再凡再下凡了，以后再也不想来了，我感觉人间好乱呐，我想回去了。西夏阿泰，我感觉好乱呐，这个人间。回地狱，回你妹！我，你要是这么说我的话，我跟你讲，做鬼也不会放过你。我要是不跟你一起带过来的话，我跟你讲，那就说我没能耐。好了，今天直播，上午直播到这结束了。哎呀妈呀，这真是时间长不见了。一播就上瘾，没谁了。我妈去我奶家陪我奶玩麻将去了，我要去看看我妈跟我奶去。好久都没有看我奶了，去看看。我奶老的牙都没了，我得去看一看她去。我奶以前牙口可好了，现在板牙口可好了，现在板牙口可好了，现在板谢谢我们家神仙。那我该走了，谢谢大家的全程陪伴，谢谢，辛苦了咱们家的家人们，还有宝贝们，还有所有大哥们，谢谢对家人支持，就不一一感谢了，记在心里，在这里。晚安。哎，我这么跟你。咦？
玩吧。走了，不要想我，再见。